姚将军说的不错，观此舞，让我想到了当年你初入庙堂之时，也是如此意气风发。多谢狄公一直以来的提携和教诲。都已经老了，我也已是上了年岁的人，如今是年轻人的天下了。 时光如白驹过隙呀，英雄终是少数，小人物亦有小人物的婉约之美。身处着世事洪流之中，那一份无法掌控自身命运的矛盾和复杂，也是震撼人心的。